欢迎收看本期的《搞基零距离》，我是钟文泽。2017年好像就这么过去了，在这一年里呢，手机市场又发生了很多很多的改变。在今天这个视频里呢，本来我是想做成，比如说2017年年度十大手机评选啊这样一个选题，但是呢，想到十大这个好像很难界定，这么评价呢，似乎缺少了一些乐趣。因此，我们把这期视频的主题定为2017年十大争议。and 话题手机啊，通过这期视频呢，我们来盘点一下过去这一年哪十款手机可能不是性能最强的，可能不是最好用的，但是获取了大量的关注，抢占了大量的头条，以及骗取了大量的流量。好了，我们一个一个看。小米 Mix 2，当苹果连续4年发布 iPhone 6之后，所有国内手机厂商都傻了。靠什么让消费者乖乖掏钱？这成了新旗舰发布时的最大难题。以小米 Mix 为首，在2017年，大家抓住了来自供应链的救命稻草——全面屏。作为这个系列的第二代产品 ，Mix 2懂事了，听筒不像一代一样打个电话浑身颤抖了，大小尺寸握持更加趁手了，拍照弱光不会像原来那么丑了。Mix 2的整体使用体验已经达到了日常使用无压力的水平。加上小米一贯的发烧属性，再加上黑白双煞陶瓷机身， Mix 2延续了这个系列近乎工艺品的做工。小米 Mix 2引发的最大争议莫过于到底谁是第一台全面屏机型。李楠老师知乎上扛起大旗力挺三星，雷总呢则微微一笑，从裤子里掏出了和谷歌的亲笔书信啊，说我们这个全面屏称呼是有三好学生证书的。不过 Mix 2对设计的追求也让小米有些尴尬。环顾2017，小米居然成了唯一一家没有发布全面屏加双镜头的旗舰机厂商。那在追求机身轻薄与全面屏震撼的同时，对于前置镜头双下巴丑颜模式和后置镜头缺少虚化，使得这款手机在人民群众日益增长的拍照录像需求面前有些力不从心呢。 HTC U11，之所以选择 U11 呢，而没有选择 U11 Plus， 原因有这么几个。第一，是 U11 发布的时候正好是 HTC 成立20周年。那第二个原因呢，是时隔多年之后 HTC 的旗舰终于在拍照领域达到了第一梯队的顶级水准。当年的 HTC One M7 啊，可以说就差一个拍照就成了。 U11 发布会上的 CEO 当着全班同学的面宣布啊，在区文明拍照竞赛中， U11 以90分的高分荣获第一名。那第三个原因呢，是这次发布会是我啊本人亲赴台湾，为两岸文化交流献上自己的一份力。 HTC 虽然在颜色命名上为所欲为，但是在后盖的水波纹工艺、边缘压感技术的创新引进，包括骁龙835的顶级配置，可以说这是一款硬件水准顶级的旗舰机型。那4000元的价位呢，也是诚意满满，融合了如此众多的加分项，台湾地区的手机销量冠军，没错，正是 OPPO 坚果 Pro 2。坚果 Pro 2获得良好的口碑，可能是自打锤子做手机以来，老罗个人影响力占比最少的。锤粉终于等来了一款按照市场规律办事的手机，把指纹集成在后盖 logo， 前置面板呢只有镜头可见，双摄布局不跟风的独特思考。如果说 HTC 没有找准市场的定位，那锤子定位可以说非常准确。锤子就是要卖给那些渴望和别人不一样的年轻人，以及那些不太懂手机，被自己渴望和别人不一样的儿子鼓动买手机的他爸他妈。喜羊羊灰太狼大电影票房如此之高，就是因为一个孩子去看电影还得搭进去他爸他妈两张票。锤子反向同理，因为老罗和锤子存在，手机市场更好玩了。卖不卖钱是老罗要关心的事儿，我只关心的是不会有那么一天说我用一套词儿就可以评测所有的手机。三星 S8 可以说包揽了2017年上半年所有手机市场的惊呼和赞叹，因为我们自打摩托罗拉刀锋 V3 之后，就再也没有见过这么好看的手机。 S8 的曲面玻璃和线条真正的达成了完美的融合，这是全世界人民第一次知道原来全面屏设计是可以做到对称之美的。关于谁是第一款全面屏手机的真理大讨论啊，我个人认为小米是第一个引入全面屏实用概念的手机厂商，但是三星是第一个告诉大家全面屏将成为未来的厂商。不过在近乎满分的线条设计之外， S8 也有一些肉眼可见的提升空间，比如说全年最可爱的指纹设计位置啊，不戴套的时候真的很难去精准的区分指纹和镜头。这手机我用了半年时间了，每次指纹解锁按压之前唯一的一个念头就是往外点，解锁的手指再往外点。一加五，
客观评价一加五其实挺好的，除了系统太简单，拍照呢在国产手机中算是第一梯队的，手感出众，充电快速，性能强悍，小创新之类的，比如说触控显示也有。那缺点呢，是从这代开始和 OPPO 旗舰啊越来越像，基本属于大哥 carry 小弟。但是为什么会被引入年末的十大话题机型呢？就是因为这款手机在发布之后被美国的知名媒体 The Verge 硬怼三连啊，说一加模仿 iPhone 7 Plus 简直不能忍，巴拉巴拉拉。国内的用户好像早就见怪不怪了，毕竟 OPPO、VIVO 凭借和 iPhone 非常接近的外观，在过去一年出货量分别达到了世界第四和世界第五。可外国人他们哪见过这些？一加五发布之前 ，The Verge 还给定制了一期宣传视频，我的天，当时秀了所有围观群众一脸恩爱。可是不知道怎么回事，天亮就给一记暴击。魅族 Pro 7， 2017天下手机槽点有十分，魅族独占其七。其实从 Pro 7上可以看出，魅族是希望变化的，内心渴望着与市面上主流旗舰机不同。可是在一系列精密的设计操作之后，画屏诞生了。手机背面出现一块屏，那最大的功能呢，是开启后置镜头之后，会在副屏里看见你的小脸预览。这块屏幕还可以显示天气预报、来电通知等。不过注意，这个技术最大的限制在于你得扣着手机，一旦正面屏幕朝上，魅族的一片心血、所有巧思将毁于一旦。抛开这块副屏， Pro 7无论是机身尺寸、握持手感，还是按键反馈、屏幕显示，或者说是系统体验，综合性都很好。最大的问题就出在了处理器的选择上。你说联发科旗舰芯片真的很弱吗？其实并不弱，但是市场对于联发科呢，就是认可度不高。或者说魅族的受众群体对于联发科的认可度不高，就好像每次我放假回家，我妈都问我想吃什么，我说我想吃炖排骨，我想吃锅包肉，我想吃可乐鸡翅，然后我妈说啊，那给你做个炖豆角吧，你在外边吃不着豆角。可是豆角好吃，我不想吃豆角啊。华为 Mate 10保时捷版本，靠莱卡站稳3000元档位，靠全面屏站稳4000元档位，靠保时捷冲击10000元档位。华为这两年可以说是一步一擂台。单说 Mate 10保时捷版，那麒麟970的这个 AI 芯片还需要更多时间深度学习才能够显示出它的威力。莱卡双摄升级到第三代的光圈提升到 F1.6 之后，对于夜景的像素合成技术已经控制得非常出色了。DxO 给出的拍照说超越苹果三星100分， DxO 这个呢我就看看不说话。不过在拍照硬实力上，华为确实已经提升到了和苹果三星掰手腕的等级。与往年套路相同啊，有人要问了，比普通版贵出一倍的价格就买个后盖设计不同，是不是这些人有点缺心眼？其实大家把这个问题呢看得有一些简单了，8999元买到的可不只是后盖不同，还有一个车载快充呢，而且还有拿出手机时别人看到你手机后盖之后提供的社会认可感，这不就是高端奢侈品牌所追求的那个目的吗？这算是装逼吗？我觉得算。但这是坏事吗？我觉得还不是坏事。通过努力获得更多的社会资源，然后反过来得到社会的认可，这不就是每个正在奋斗的年轻人他们的理想吗？诺基亚8，自从被微软战略性放弃之后，所有人都觉得诺基亚完了，没有神秘力量能帮助诺基亚恢复元气了。加上被微软这个小犊子卷走大批的专利，简直就是侠客断臂。但进入2017之后，我们发现诺基亚就凭着这一条右臂熬过了诸多艰难岁月。2017回看诺基亚，从功能机到旗舰23678，尤其是诺基亚8，全球发布会前我孤胆潜入诺基亚总部体验了这台机器。抛开骁龙835，抛开卡尔蔡司双摄，诺基亚8的手感真的非常非常的出色，不是简单的金属磨砂或者说镜面玻璃那种感觉。我做视频的时候就说，大家有机会一定要亲自上手感受一下这款手机啊。后来这款手机在中国就没有发。前两天我看到新闻说2017诺基亚功能机全球销量已经突破1000万台了，虽然说跟诺基亚1100单款机器突破2亿台的销量没法比，但是在今天的手机市场，一个品牌能有千万销量，无论如何都是一个了不起的事情了，更何况这是回归之后的诺基亚。用郭富城岳父的话来说，就是我们都是拿着诺基亚听着你的歌长大的。三星 Note 8，从初代 iPhone 发布之后，很多很多年都没有一款真正能够和苹果势均力敌的手机出现。今年的 Note 8在2017吹响了三星全面反击的号角，硬件再次强化，包括 HDR 屏幕，包括双光学防抖镜头，人像模式拍照，再配合主打差异化的 S Pen。这么说吧，你对于安卓手机所有的幻想都可以在 Note 8上实现。那不过 Note 8的优点可能也是三星即将面临的问题，就是当 S8 和 Note 8这两个系列产品出现之后，接下来的 S9 和 Note 9该怎么玩？除了骁龙845还能拿出什么惊喜？要知道从 S7 开始，三星在创新领域近乎玩了命的跑，
四曲面玻璃、双像素对焦、虹膜识别、 S Pen 的功能丰富化，再到双光学防抖，以正常手机厂商来看，这个更新节奏基本一年妥妥技术积累就被掏空了。而且最为致命的是库克鸡贼啊，本来按照版本号 iPhone 7之后应该是 iPhone 7S 对吧，那三星 Note 8还能领先一年，万万没想到苹果一下发了个 iPhone 10，二月份 S9 一出生还落后别人孩子家一年，防不胜防啊。因此明年三星怎么玩是我最期待的。 iPhone 10 改变手机的交互体验了吗？还没有。换句话说，目前所有的全面屏手机都没有从根本上改变手机的体验，只是捎带手的把小尺寸平板干掉了。而且 iPhone 10在激进的进化中也出现了大量的水土不服，包括为了结构稳定而增加的吐槽定制版不锈钢边框，包括 LED 经验不足的触控原彩显示，包括号称更安全的 Face ID 却更容易被模仿解锁，甚至包括 iPhone 的根基 iOS 也在进入第11个版本周期之后四处崩塌。不过 iPhone 10依然是2017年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机型之一，除了最接近全面屏的全面屏，苹果将使用了10年的 Home 键彻底放弃，没有半点拖泥带水。我们之前曾经提过， Home 键是苹果作为全世界最易用的手机的基础，而苹果能在今年彻底将 Home 键放弃，在我看来不只是需要勇气，同时需要强大的研发替代方案。幸运的是 Face ID 从现在的表现看还可以。以上就是整个2017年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十款手机。今年可以说是全面屏手机的元年，全面屏的到来也在催生更多新的交互体验。我所看到的2017，厂商们都在异常努力的求变，努力的通过差异化带来不可替代的使用感受。这幅情景远比2016年全民金属后盖加注塑天线条更加让人振奋。也正如前所说，现在的全面屏还只是提升屏占比，这个全新的概念能否在未来引领更多的技术革命，我们拭目以待。20年前，冯小刚导演在电影《甲方乙方》结尾的台词放在今天视频的结尾依然适用。2017年过去了，我很怀念它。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更多资讯大家可以关注腾讯数码以及搞机的公众微信账号。我是钟文泽，祝大家2018年新年快乐。